3点半了，我们来玩 Murder Mystery 吧。好啦，怎么又是晚上又 Studio？ 今天呢，现在是3点半。如果你们不相信我的话，那这样，来。好啦，那现在就是这个的画面，来，没有3点半，3:24 ，OK， 好啦，那我们就是要来玩 Murder Mystery 啦 ，Hide Snap， 好，那你们有在3点半玩过 Murder Mystery 吧？有吗？那突然想说，哎，这3点半玩 Murder Mystery 应该是不错的选择吧？你们应该会觉得新鲜有趣。好，那已经在开始杀人了。那第一场呢？哦，不是，还没杀人，现在才拿到剑。好，第一场呢，我是。Innocent 就是平民，所以我要想办法不要被杀手杀。对，是这样的声音，你们听得到吗？是侦探，我们就跟着侦探吧，顺便捡一捡黄金。哎，我要这黄金，坏人。他怎么不给我那个黄金？那现在我是用我以前就是内建的麦克风，所以就是这样。我们就赶快来集金锭吧。好了，我现在集到工了。哎，又赢了哦！可恶，干嘛还没有用工呢？干嘛还没有用到我的工啊？就结束这一集吧，差不多是这样。那又是这一关，那我发这部影片应该会哦，我看到是哆啦 A 梦，哆啦 A 梦是哆啦 A 梦，哆啦 A 梦，哆啦 A 梦杀掉我了，我不信，好吗？记得可以跳上去，记得。这局凶猫有点恐怖。不知道这样声音你们听不听得到？通常，还有10分钟要当闹钟。我是那个侦探。可是我不是侦探。我觉得杀手比较好玩，侦探可是哦。10:89，不行啊！
说 Have a nice day。哇，难道三点半的时候玩 Happy Soul 人都那么好吗？原来在三点半玩 Happy Soul 人都很好哎，可是杀手杀很大。哦，看到。哎，我没收到，该死。这是个小八七，小八七。可是我知道是小熊熊了。小熊熊。不要吵，各位，现在屏住呼吸，屏住呼吸，屏住呼吸，屏住呼吸啦，屏住呼吸，屏住呼吸哦，各位。各位，你们要屏住呼吸哦。哦，小熊熊，嘿，哈，嘿嘿，哈哈，哈哈，哈哈哈哈，笑你，我赢了 ，yes。好，那我们就，哦，真的是很烦呢，怎么办？只剩七分钟了。剩七分钟哎，可恶！哦，杀很大哦，杀手杀很大哦，杀手你怎么杀那么大？杀手杀很大，杀手杀很大，哎呀，杀手杀很大，我赢了，真是个奇怪的一场。我怎么这样就赢了，还赚了很多钱，太棒了，很奇怪哦。耶、yeah! ，7%哎、欸，同学，7%等于7%耶、欸，等于0.07耶、欸。好吧，好像很少，但是为什么就不让我当杀手呢？为什么？哇、wow, ！That's quick. That's very quick. 我觉得他应该会在大厅，所以我们在那走应该是没问题吧。哦，是你。哦，油桐是个雕像。他有名到要笑，哦，不知道，因为我标题是要你们在三点半看，所以你们有在三点半看吗？还是你们打破了我的规则？哼，我还是小狒狒，都只剩三分钟了，不让我当杀手是吧？嗯，嗯，哎，哦，快点，哦。哦，破图，就是不让我当杀手吗？说好的9%上高呢？我不要在这里啊，这里很危险。好，现在只剩两分钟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们能成功吗？给巨人推推的，巨人，巨人，巨人，
是熔岩油桶。熔岩油桶，超长世界熔岩的油桶。哦，酷哎！好。哦不，只剩一分钟了，那就是我下一掌一定要当到杀手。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！分开。哦，我赢了，赢了，好，是12分了，可以拿口腔，可以拿口腔，拿口腔。那口腔，我们来 friend 他好不好？我们试试 F 那口，哎，我打错。有哎，酷酷爆的。哦，他接受了，好棒！那他先，哦，他跑来这，到底是谁呢？都非常的疑惑。你们觉得会是谁呢？你们觉得呢？想不要玩门呢、啊？谁在玩门？玩门？这里哪里有门可以给你玩？不知道哎。继续上王位。有人说 Tony is murder。 到底是谁呢？会是谁呢？不知道耶。是你吗？还是你？到底是谁？会不会是你？哦，没有杀手，要嘛就没办法。可是有10%哎，10%的几率哎，11%嘞，怎么那么衰呢？哦，我真的好衰哦，我今天是怎样？特别衰哦，世界衰，
正界格格龟。那我来跳跳。好，那我们这局我能不能跳到呢？好吧，应该不行，快速带过吧。要帮 Michael Chan 报仇，走，我们去报仇。哦，你会不会射弓箭啊？弹透了，弹透顶，不会射弓箭。走，我猜他现在在追我。哦，我赢了，耶！帮你们相遇了，可是现在我却要跳 game， 对不起啊 ，Michael Chan。讲的好像什么事？好。Oh my god, that is so cool！ 我等了好久哎，哼，等了多久啊？现在才给我，而且还给我一个大破图是怎样？这样子 ，OK。他那个还怎样？那个歌啊、哦？为什么？